沙漠行军忘带水，雨林行军忘带桥，步兵冲锋被自家的炮火炸，秦贤硬是绊倒了半个坦克师。这不是段子，这是1939年日本关东军的真实遭遇。本期我们用 3D 动画带你走进这场不太知名却影响了整个二战走向的诺门罕战役。1936年，日本制定了北进苏联、南攻南洋的基本国策，并对苏联制定具体的进攻方案，名为8号作战计划。不过77事变后，中国顽强的抵抗牵制了日军的大部分兵力，北进的计划才被搁置下来。而关东军一直对北进的计划念念不忘，甚至到了走火入魔的地步。1939年，双方在哈拉哈河一带不断爆发冲突，尽管东京方面主张不扩大战事，但磨刀霍霍的关东军再次发挥下课上的光荣传统，准备狠狠教训一下这个昔日的手下败将。按照日军第23师团制定的计划，山县武光率一支2000人的主力步兵从正面猛攻，死死咬住越河而来的苏蒙联军，右翼东八百藏直扑河渡桥，一刀切断后路，左翼则由一支装备简陋的部队从南岸包抄，届时一并合围过去，全歼东岸的敌军。5月27日，东八百藏率领着200多人信心满满地出发了。当时守桥的仅是苏蒙联军的一支100人小队。尽管有情报反映前线有敌军坦克活动的迹象，但东八百藏认为笨头笨脑的战车在松软的沙丘地带故障频发，根本无法作战，还不如自己的骑兵灵活。何况他还带了师团里唯一的一支装甲车中队，所以更加的有恃无恐。一路上，东八百藏大摇大摆地行走在荒原上，连前哨都懒得派，潇洒的就像去郊游。日军只想着拿口袋套别人，却没想到苏联早已布下了天罗地网，就等着日军往里钻。28日拂晓，东八百藏摸到桥边，苏蒙联军的防线全在正面，两翼没有设防，也没有巡逻队，在日军忽如其来的扫射下，几分钟内便伤亡殆尽。对岸的苏军炮兵眼见双方纠缠在一起，不敢贸然开炮，只能任由日军占领渡口。可好运到此为止，日军正准备向浮桥挺进时，附近苏蒙联军已从两侧包抄过来30多辆 BA6 重型装甲车，一字排开，齐刷刷地压了过来。面对钢铁怪兽，日军骑兵束手无策，一时间被炮弹打得人仰马翻。紧接着，苏军的12辆特130坦克也陆续杀到，日本12辆装甲战车才迎上去，就有8辆被打成筛子，黑烟烈焰直冲天空。因为日本的94式战车只装备了2挺轻机枪，打到特130那厚实的装甲上，如同隔靴搔痒。相比之下，装甲厚度仅有6毫的94式战车，面对特130坦克的45毫加农炮，就是一个纸盒子，一碰就穿，如同猫戏老鼠。苏军的特130逐渐逼近剩余的4辆日军战车，任凭他们的机枪如何疯狂的扫射，都不还手。这是强者的一种凝视，这种沉默比炮火更令人绝望。最后，特130喷出了一股火龙，席卷车顶，上千度的高温将战车当场融化，里面的日军瞬间灰飞烟灭。走投无路的日军于是玩起了肉弹攻击，一个个抱着集束手榴弹疯狂地扑向苏军的坦克油箱，一时间好几辆被炸起火。苏军一看这架势，只是默默退走。到了晚上，西岸的苏联炮兵一盏探照灯打过来，将日军阵地照成白昼。东八百藏还没反应过来，炮弹已铺天盖地地打来，炸得水米未进的日军是头昏脑胀，灰头土脸。与此同时，正面的山县率领着一支2000多人的主力，于5月28日向诺门罕的高地发起进攻。措手不及的苏蒙联军很快退往河岸，可等日军刚站稳脚跟，部署在西岸的苏军大炮和装甲车开始发威，每天一辆就打，天一黑就停，就跟上班打卡一样准时。一轮又一轮的炮火
将高地离了一遍又一遍。趴在沙坑战壕里的日军，进也不是，退也不是，只能双手合十，祈祷不被沙坑活埋。至于装备简陋的左翼部队，就更不用说了，连门像样的火炮都没有了，只是处处挨打。稳住正面后，苏蒙联军腾出手来，一鼓作气向右翼的日军冲杀过去。弹尽粮绝的东八百藏带着残存的10几个人踉跄爬出沙坑，端着空枪挥舞马刀向坦克和装甲车扑去。特130不慌不忙，一股烈焰喷过去，当场火葬了这一撮日军。至此，第23师团全军覆没，日军精心策划的前行攻势彻底宣告失败。猎人恍然明白，自己才是猎物。有意思的是，接下来3个晚上，日军摸黑去收尸，不料苏军看见战场上晃来晃去的车灯，以为敌人要发动夜袭，吓得赶紧把大部队撤回西岸。等发现后，日军早跑得无影无踪了。小松原深知军部那帮狂热分子绝不容忍失败，只好把丧事当作喜事办，一边上报摧毁蒙军师部、击毙师长、全歼骑兵团的捷报，一边对自己的损失轻描淡写。关东军司令部一看，这不就打平了吗？要不是第23师团兵力太少，谁输谁赢还真不一定。于是把战绩往上一报，东京立马发来贺电，还问要不要支援。陆军本部的态度更明朗，直接授意关东军可以自己找机会再打一场大的。6月中旬，关东军总司令植田千吉在海拉尔基地集结了2万人马，包含180架战机、120门大炮和反坦克炮、70辆坦克。除了原有23师团，还拉来赫赫有名的第7师团。这可是从甲午战争、日俄战争打出来的双料王牌。1918年还跑到海兰炮打过苏联，算是对苏作战的老司机。陆军士官学校的毕业生想当军官，必须先到这儿实习，连皇族子弟也要来镀金。最意外的是，还调来了全日本唯一的一支坦克师。别看那些95式、89式坦克又小又破，跟铁皮盒子似的，可日本1个月才能造出4辆来。平时这些铁疙瘩一直被东京当成国宝供着，连训练都舍不得用，只在阅兵时拿出来显摆一下。这回为了诺门罕，关东军算是把压箱底的老本都掏出来了。眼见众将云集，身为前线总指挥的小松原不由得神气起来。当过驻苏武官的他，曾写过一本如何与苏军作战的小册子，被内部视为珍宝。书里核心思想就一条：苏军只擅长正面防御，一旦侧翼被包，后路被抄，便会全线崩溃。问题，这本书是1933年写的，如今苏军已今非昔比，可小松原等一些指挥官仍抱着这本老黄历不放。基于这种根深蒂固的观念，小松原制定了第2次进攻诺门罕的计划，由安甘的坦克师团和山县的步兵正面佯攻，吸引苏军注意力，主力部队则从左翼偷渡过河，来个大包抄。说白了，就是第1次进攻计划的翻版。更离谱的是，他放着机动性更好的坦克师不用，偏让步兵在沙漠里玩大迂回，这无疑是抱着金饭碗去要饭。后勤方面，日军同样抱着一种过时的观念，认为补给线超过250公里就不宜作战，而苏联最近的铁路距离诺门罕750公里，大部队肯定玩不转。岂不知他们自己的后勤才是真正的笑话。从海拉尔基地到前线一共180公里，由于缺乏机械车辆，日军只能靠牛马牲畜来托运粮食物资，平均往返一次需要10天。看着车来车往的挺热闹，但牛马也要吃饭，运输士兵也不是铁打的，减去途中的消耗，最终运到前线的物资仅有一半。日本士兵则需要背着30斤的装备，顶着35摄氏度的太阳徒步前行。更致命的是，军需部一看地图上全是湖泊，根本没带饮用水，才1天士兵的水壶就见底了。
好不容易找到湖，一尝竟然是咸的，连马都不喝。到达前线后，几乎所有人脱了一层皮。坦克师团那边更惨，他们从公主岭出发，途中需穿越一片180公里的原始森林，偏偏这个时候赶上雨季，坦克一过，路就变成了2条泥沟，后面的运输车一辆接一辆地陷进去。徒步的士兵背着几十公斤的装备已是不堪重负，结果还要帮着推车。更绝的是，工兵没带架桥设备，遇河就得绕路。小松原和安冈，一个沙漠行军望带水，一个雨林行军望带桥。这2位来自日本陆军大学的同窗，看来真是师承一派的难兄难弟。6月底，日本大军陆续抵达前线，看着众将云集，热闹的就跟过年一样。实际上，底层士兵已累得半死，在即将发动的进攻前，没有时间来休息调整。就在日军摩拳擦掌之际，一位传奇将领在对岸悄然上线。当时欧洲局势骤变，斯大林决定先抽出手来，狠狠教训一下这个东洋小国，彻底扼杀他们北进的念头。但苏联刚刚经历了内部重整，各部将领死的死，抓的抓，很难找到一个既可靠又有指挥才能的将领。思来想去，斯大林将目光投向了一位年轻的副司令，他脾气臭，嘴巴毒，可担任过苏联援华的军事顾问，也是坦克战的行家里手。当别人还在研究骑兵冲锋时，他已经在琢磨坦克集群作战了。他就是未来的苏联战神朱可夫。飞抵前线后，朱可夫经过一番侦查，命手下迅速占领了东岸要地，日夜抢修工时，同时调集了所有大小车辆，24小时不间断地运输物资。仅仅10天，前线便堆满了够打半个月的弹药物资。斯大林也很给力，立马从欧洲调来了上万精锐、109门大炮和反坦克炮、186辆坦克、266辆装甲车以及100多架战机，并配有48名经验丰富的王牌飞行员。苏军人虽然不多，但武器装备方面却对日军形成了碾压性优势。短短2周，诺门罕地区发生了根本性的改变，一边是弹粮充足、以逸待劳的苏军，一边是人困马乏、蠢蠢欲动的日军。开战前，日军120架战机倾巢而出，与苏军展开了激烈的生死较量。95式战斗机小巧灵活，飞行员都是飞了上千小时的老鸟，不少还是清华战场上的王牌。苏军飞行员虽经验不足，一开始被打得很惨，但凭借强大的工业底子，打掉一架补一架。资源匮乏的日本则打一架少一架，没有几天便招架不住，一度丢失了制空权。更让日本飞行员崩溃的是，一些苏军竟玩起了一战的老把戏，在飞机尾部装置了锋利的钢刀以及带重锤的钢索。当弹药打光后，苏军飞行员便会贴着日机飞过，用尾部的刀片划破机身，或用钢索缠住引擎的螺旋桨。大队长斯科巴里辛更狠，一次撞击后硬是带着日机的碎片摇摇晃晃地飞回了基地。这简直是苏联版的神风特工队。只不过苏军的飞行员大多都能活着回来继续战斗，但日本的神风是有去无回。眼看制空权不保，恼羞成怒的关东军再次发挥下课上的光荣传统，不顾东京的反对，准备偷袭苏军后方的塔木斯克机场，一锅端了他们的空军基地。6月27日凌晨，137架轰炸机从海拉尔起飞，直扑塔木斯克。早上6点，正是苏军早操时间，防备最为松懈的时候，炸弹如雨点般倾盆而下，机场瞬间变成火海，大批战机还没起飞就被炸成了废铁。此次日机一共击毁和击伤苏军飞机124架，炸毁油库1座。关东军得意坏了，心想这么傲人的战果足以让东京默认这次抗旨行为。谁知参谋本部非但没有表扬，还在电话里破口大骂。陆航队一气之下便以维修等借口直接罢飞。
如此一来，苏军便有了充足的时间来补充飞机，10天不到便恢复了元气。如日机当时继续出击，完全可以炸掉苏军的重炮阵地。等到后来地面部队被苏军大炮轰得满地找牙时，植田千吉恨不得抽自己2耳光，咋会错过那么宝贵的一个窗口期？7月1日，小松原率领着左翼主力顺利抵达哈拉哈河下游，准备执行渡河包抄计划。按说占领东岸高地没费一枪一弹，该高兴才对，可小松原心里却直发毛。这片看似平坦的草原，隐隐的却像一个天然屠宰场。从平面地图上看，两岸间仅隔着一条100多米宽的哈拉哈河，可西岸是一面陡峭的断崖，比东岸高出20多米。苏军居高临下，能将敌人的一举一动看得清清楚楚，而日军仰着脖子，连苏军阵地的边都看不到。更要命的是，东岸的荒原光秃秃的，什么都没有。所谓高地，就是像馒头一样的沙丘，毫无藏身之地的日军完全暴露在苏军的视野中，就像靶场上排好队的活靶子。说来也怪，为什么连最基本的地形地势都搞不清楚，关东军就敢挑起这样大规模的战争？答案很简单，他们的脑子里已经被打上了思想钢印，只要有不怕死的武士道精神，就能打败一切钢铁洪流；只要有足够的精神意志，就能打败物理学。7月2日，18000个日军潜伏在沙丘背后，准备渡河，但工兵连夜搭的舟桥非常单薄，连人都在上面都会晃，卡车得卸掉所有的货物才能勉强通过，火炮也必须大卸8块后运过去。不堪重负的舟桥还是时好时坏，加上苏军的炮弹还不停地往桥上砸，18000个日军挤在这根独木桥上，全部乱成了一锅粥，折腾几个小时才勉强渡过河流，登上了西岸的蒙古高地。此时朱可夫已将主力全部调往东岸，蒙古高地只留了2500多人看家。更要命的是，这里离苏军的指挥部只有15公里，日军要是冲过来，不出几个小时就能完成对苏军后方的包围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就要出意外了。得知了日军渡河成功的情报后，苏军指挥部瞬间炸开了锅。但朱可夫毕竟是朱可夫，他立马派轰炸机先炸断浮桥，将过河日军的补给线彻底切断，接着命所有大炮调转炮口，对着日军就是一顿猛轰，最后将东岸的主力部队火速撤回西岸。刚刚占领了高地的日军屁股还没坐热，炮弹便密如雨下，被死死地封在原地，寸步难行。与此同时，中路的日军坦克师团也向苏军的东岸阵地发起了进攻。如果这一路能够突破，夺得桥梁，便能与小松原里应外合，夹击敌人。7月3号，经过36门90式野炮的压制性轰炸后，35辆89式坦克、27辆装甲车全速开进，看着挺威风，结果把步兵全部甩在后面吃土。更可笑的是，日军的步坦联络全靠枪托、敲击铁皮这种高科技来通讯，一路上日军坦克群几乎没有遇到什么抵抗，顺利地冲到了苏军的阵地前沿。安刚正得意呢，突然咔嚓一声，坦克全都动不了。仔细一看，履带全被钢丝缠住了，准确地说是钢琴弦。原来苏军把这些细如发丝的琴弦全部卷成螺旋状，铺在了阵地前方。坦克一压，立马被缠住齿轮和履带，拽也拽不出来，拖又拖不动，就像苍蝇困在蜘蛛网里一样，原地打转。最讽刺的是，这些钢琴弦全是日本生产的，本想给人家弹琴，结果弹在了自己履带上。此时苏军的45毫米反坦克炮对着这些活靶子就是一顿猛轰。日军坦克的装甲厚度薄得跟罐头盒差不多，一打一个洞，坦克兵想跑门都没有。军规定死了，装甲兵必须与坦克共存亡，汽车就是死罪。理由很武士道，钢铁比人命值钱，结果坦克变成了铁棺材。
里面的装甲兵和他们的国宝一起化成了焦炭。2个小时后，步兵终于跑到了前线，还没喘过气，苏军的迫击炮便劈头盖脸砸下来，瞬间被炸得人仰马翻，乱成一团。仅仅1个下午，这支日本引以为傲的第1坦克师团便损失了20多辆，成员伤亡惨重。7月4日，朱可夫把小松原赶回东岸后，腾出手来收拾鞍钢的坦克师团了。中午，苏军侦察机发现日军坦克正准备从侧翼来偷袭，朱可夫微微一笑，派出100辆坦克、200多辆装甲车，浩浩荡荡杀了过去。等日军前哨发现苏军坦克铺天盖地压过来时，双方已经不到1公里了。说实话，这不算一场坦克大战。日军火力最强、装甲最厚的89式中型坦克才13吨，苏军的特28有31吨，就像拿玩具车去撞推土机，还没碰上就先散架了。在这几公里的战场上，近600辆战车绞杀在一起，苏军仗着装甲厚重、火炮优良，左冲右突，毫无顾忌。日军只能像耗子躲猫一样东躲西藏，绕到苏军坦克屁股后面搞偷袭。可惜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任何技巧都是小聪明。随着特28的76毫米坦克炮一一发威，一辆辆89式坦克被击中后发生爆炸，炮塔被炸上了天。94式重装甲车更不顶用，接二连三的被打成零件状态。轻型坦克碰上特28，人家连炮都懒得开，直接撞翻。咔嚓一声，95式就像火柴盒一样被压扁了。至此，日本的唯一的一支坦克师团被彻底打废了，剩下几辆破铜烂铁，也就是留着撑撑门面。东岸完了，西岸的小松原也遭到了苏军的坦克师的包围。日军高地上虽架设了37门反坦克速射炮，可根本阻止不了这么庞大的冲锋。无计可施的日军只能抱着炸药包、燃烧瓶，喊着万岁冲向坦克。苏军坦克的汽油发动机一旦被燃烧瓶投中，便会迅速燃烧。一些防范不及的战车被肉弹陆续击中，冒起了黑烟。为了避免无谓的损失，苏军只能暂时退开。但后勤被断的日军战斗力急剧下降，一些严重脱水的士兵渴得几乎发疯，经常不顾死活地向苏军阵地发起冲锋，目的仅仅是为了夺取机枪散热桶里的机油水。事到如今，再硬撑下去，将面临着被全歼的危险。趁着夜幕的掩护，小松原带着残兵败将，灰溜溜地逃回了东岸。7月9日，走火入魔的日军孤注一掷，集中了2万人向东岸的苏军发起大规模的夜袭。朱可夫早有准备，12部探照灯、几千发照明弹同时点亮，黑夜瞬间变成白昼。上万名日军就像聚光灯下的小丑，傻傻地愣在原地。没等他们反应过来，苏军的火力机枪大炮对着这群活靶子就是一顿狂扫，即使冲到近前，也会被苏联最新研发的波波沙冲锋枪打得血肉横飞。最终，日军以5000多人的伤亡代价击杀了263个苏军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就是263个。这就是日军引以为傲的武士道。7月的诺门罕，关东军被打得鼻青脸肿，飞机、坦克、大炮损毁过半。换个正常人早就认输了，可关东军不是正常人，他们就像输红眼的赌徒，非要翻箱倒柜再赌把大的。很快，植田谦吉下令调来了86门重炮，并集结了8万大军，誓要一雪前耻。朱可夫也没闲着，他命人在各个要地加强攻势，并将坦克全部换成了柴油发动机。此前，苏军损失的坦克80%都是被日军步兵引燃烧毁。7月23日，小松原一声令下，86门重炮同时开火，整个诺门罕大地都在颤抖。这么大的手笔，在日本陆军史上还是第一次。可他们忽略了一个要命的问题：西岸居高临下，东岸地势低洼，
这就像站在楼顶往下扔石头和站在楼下往上扔石头。苏军的炮弹就跟长了眼睛一样，几乎每一发都能命中目标，而仰着脖子的日军连苏军阵地在哪都看不清。更要命的是射程差距，苏军152毫米加农炮能打30公里，日军最好的才能打18公里。朱可夫把炮兵阵地稍微往后一挪，日军根本够不着。某种意义上，这不是炮战，而是苏军的一次炮击演习。日军热火朝天地打了一上午，结果5000炮弹过去，苏军才损失了不到10门炮。下午时分，待敌人的炮兵阵地完全暴露后，苏军的炮弹像瀑布一样从高处倾泻下来，日军阵地瞬间被炸得七荤八素。日军也不笨，既然打不着苏军的重炮阵地，那就换个目标。哈拉哈河上的浮桥是苏军的生命线，东岸部队吃喝拉撒全靠它，桥一断，苏军就成了瓮中之鳖。次日，日军集中火力，很快将浮桥炸断。开心了没一会儿，发现苏军的坦克还在河山跑。原来朱可夫早在水下30厘米处修了2座暗桥，根本看不见。3天的激战下来，关东军已经打光了2/3的弹药，基本等于破产。但朱可夫手里还握着20多万发炮弹，打得游刃有余。7月23日，趁着苏军正忙着转移炮兵阵地，几万日军跃出战壕发起总攻，即将冲到前线时，炮弹突然劈头盖脸地砸了下来。东岸阵地上的苏军来不及多想，抬起机枪就是一通猛扫。事后苏军摸着脑袋想了半天，也整不明白，自家的炮兵明明在转移，那炮到底是谁打的？原来开战前，日军指挥官临时决定延长炮击1小时，可在苏军强大的无线电干扰下，日军的电台成了一堆摆设，步兵根本收不到通知。结果几万人正往前冲的时候，自家的炮弹也立马跟了上去。最终在苏日联军的夹击下，日军第23师团和第7师团的精锐主力几乎全军覆没，中队以下的基层指挥官损失了70%。用小松原自己的话来说，这次战斗简直是一场谋杀。就这样，关东军的7月攻势以一场误炸收场。诺门罕的战火烧了整整3个月，日军虽一再受挫，却没有丝毫的退意。尤其是近期的一系列战斗，规模越来越大，一切迹象表明，走火入魔的关东军有将战事扩大成日苏战争的意图。此时，德国纳粹正准备在欧洲掀起新一轮的血雨腥风。斯大林很担心苏联会陷入东西两面作战的困境，偏偏这个时候，希特勒递来了一张苏德互不侵犯条约。条约一签，德国不动苏联，苏联也不管德国，西线安全了。斯大林终于可以腾出手来，好好收拾一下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岛国。按照朱可夫指定的反攻计划，日军主力集中在哈拉哈河东岸，两翼防守薄弱，那就亲率一支部队从正面佯攻，牵制住日军主力，左右两翼再率领着强大的装甲部队直接包抄过去，然后3路大军口袋一扎，将敌人一网打尽。说白了，就是用日军玩过的那一套，反过来教他们做人。这个计划要想成功，关键在于2个字：突然。为了麻痹日军，朱可夫策划了一出精彩绝伦的年度大戏。首先，所有物资运输全在夜里进行，车灯必须关掉，静悄悄的，就像做贼。朱可夫知道日军在窃听电话，截取无线电，干脆将计就计，故意发一些加强防御工事、准备过冬之类的假情报。接着，苏军弄来了音响设备，每天晚上在阵地上播放打桩修工事的声音。一开始，日军还真以为苏军在大兴土木，对着声音一通乱射。几天后，发现是录音，也就习以为常了。等到真正集结部队的时候，坦克履带的轰鸣声反而被日军当成了老调重弹，根本不当一回事。朱可夫深知，现代战争打的就是后勤。刚接手时，他就派工兵马不停蹄地铺铁路，
将补给线一下子缩短了近一半。紧接着调集了4000多辆卡车和1400辆油罐车，日夜不停地往前线运物资，炮弹、炸弹、燃油、食品，总共6万吨物资，2个月内全部到位。在荒原沙漠这种恶劣的环境下，朱可夫硬是创造了一个后勤奇迹。到8月中旬，朱可夫手里握着4个师的步兵、2个骑兵师、216门大炮、498辆装甲车、581架飞机，还有200多门野战炮和重型火炮。再看看关东军这边，简直活在另外一个世界。植田谦吉竭尽全力向前线补充了1500吨物资，也难怪日军的运输车七拼八凑加起来不过700辆，别说运粮了，就连一线士兵的饮水都供应不上。后勤如此拉胯，可关东军还在做着翻盘的美梦。这种迷之自信源于日军骨子里有一种理念，无论什么情况都必须打败敌人。既然必须赢，那就劝说自己一定能赢。在这种思维框架下，他们总是低估敌人。也许敌人没那么强大，也许我们还有机会。更可笑的是，即便知道敌人很强大，他们也觉得反正我们资源贫乏，改变不了什么，那就拼了。这种强调精神、轻视现实的哲学，终将让他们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当时关东军还活在自己编织的美梦里时，朱可夫的铁拳已经悄悄举了起来。8月20日清晨，日军刚从睡梦中醒来，200多架苏军轰炸机已呼啸而来，炸弹如雨点般倾泻而下。紧接着，苏军200多门重炮集中狂轰了3个小时，这密度，这火力，将日军阵地直接离了一个遍，无线电震得完全失灵，前线和后方彻底失联。硝烟尚未散尽，苏军的坦克和步兵像怒涛源源不断一样扑过来。更要命的是，日军隐隐约约看到一种从未见过的庞然大物，它就是赫赫有名的特34坦克。其装甲厚度高达45毫米，配有76毫米高速火炮，是当时世界上最强大的坦克之一。措手不及的日军顿时乱成了一锅粥。等炮兵反应过来，前沿阵地早就丢了一大半。正午时分，日军发起了疯狂的抵抗，但左右两路的苏军主力正逐步合拢，两翼本就薄弱的日军一触即溃。中路的朱可夫虽然只推进了几百米，但这招潜龙勿用，正是为了死死牵制住日军主力，让其抽不出一兵一卒去支援两翼。此时苏军已经把日军残部团团围住，连蚂蚁都爬不出去。坦克加大油门，在阵地上横冲直撞。最可怕的是喷火坦克，几十条火龙一齐喷射过来，阵地瞬间变成火焰山，被喷中的人当场变成火球。最后步兵再冲上去，用手榴弹和刺刀打扫战场。走投无路的日军也曾多次发起攻势，但他们的反攻就像飞蛾扑火，仅24号一天便有2个连队伤亡过半，营级以下指挥官几乎全部阵亡。8月25日，日军全线溃退，走投无路的日军于是玩起了肉弹攻击，一个个士兵抱着地雷往几十吨重的坦克底下钻，或者拿着装满汽油的燃烧瓶冲向坦克屁股。初期这招确实管用，但朱可夫早把汽油发动机全换成了柴油的，通风口和排气管全加了防护板，日军的燃烧瓶砸上去，连火星都蹦不出几个。其中景治联队是日军中唯一一支整建制撤回的部队。讽刺的是，小松原非但没有任何慰问，反而给他发了一支手枪，让其为国尽忠，以保全关东军的面子和皇军的荣誉。至此，诺门罕战役彻底落幕。在这场历时3个月的战斗中，日军伤亡为23000人，苏蒙联军的伤亡为25000人。表面上看，苏联吃了亏，实际上日本在这场战役中精锐尽丧，150多架飞机，成批的坦克重炮全砸在草原上，整支关东军基本被打废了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一战
彻底戳破了日本北进的迷梦。关东军的补给线从海拉尔到前线仅有180公里，但也无法和苏军的机械化部队正面作战，而苏军的补给线长达600多公里，依然能保障火炮、坦克、飞机的供应，士兵有充足的弹药、食品。如果关东军真把战线拉到2000多公里外的西伯利亚，那就是自掘坟墓。自此，日本对北进的国策彻底死心，转而把目光投向南洋，继而在1941年对美国发动了太平洋战争，将世界拖入了战争的深渊。